刚狼黄远竟然如此强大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苦瓜，今天派黄远攻打落日森林魂兽。新阵容3辅助2控制1强攻，黄远的魂环搭配1212，我们挑战一只490万战力的大蟒蛇。大家觉得金刚狼黄远厉害吗？欢迎大家留言发表自己的观点。国武第1回合一技能击退敌方我们，第2回合正式出击。唐3、4技能击退并且增伤，哈哈，还可以连发技能。小猪猪第1回合先来个诅咒，黄远第1回合4技能增加全体的伤害和暴击率。国武的4技能给金刚狼，同样的再攻击一次，太爽了吧！小三再来一个放逐对面的魂兽，招谁惹谁了？被施加这么多状态。金刚狼出击，一招搞定！尼玛呀，吓我一跳，这么强！我的天哪！好吧，我们再来挑战一下难度颇大的大地之王。辅助们加好状态，群狼出击，大 boss 差点被灭。金刚狼已经有了聚环效果，所以总容给小猪猪。小猪猪的1技能再来给到金刚狼，新手真可以选择金刚狼黄远。谢谢大家支持，我是小苦瓜，下期再见。